智库简报，来自全球各大智库、大学、政府、媒体的政策研究信息、文章、报告，经6度简报团队分析整理而成。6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中国冒着另一场债务危机的风险来维持现状。彭博观点，根据绿色和平东亚分部的数据，中国在2022年第一季度批准的燃煤发电比去年全年还要多。中国在2022年前3个月批准了总计20.45吉瓦的新燃煤发电，而2021年为18.3吉瓦。根据绿色和平组织的数据，中国去年总共批准了91吉瓦的煤电，相当于波兰、德国和日本的全部燃煤发电量。主要关切是不必要的引入可能造成经济损失的资产。在功能失调的电网中保持照明的最短路线被优先考虑在财务和环境问题之上，后这些问题可能会卷土重来，并影响北京的经济规划者。七国集团广岛峰会成果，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在广岛举行的年度峰会结束时发布的七国集团领导人公报，重点关注一系列地缘政治、经济和安全问题。最突出的话题是乌克兰战争。七国集团领导人承诺对俄罗斯的关键部门实施新的制裁，减少对俄罗斯能源的依赖，并向乌克兰提供预算支援。核裁军和核不扩散在峰会上占有突出地位。七国集团领导人在七国集团领导人的广岛核裁军愿景中表达了他们对无核武器世界的承诺。经济安全是另一个重点领域，领导人将关键矿物、半导体和电池列为特别关注的供应链。G7还承诺减少对俄罗斯能源的依赖，目标是到2035年建立一个完全或主要脱碳的电力部门。作为七国集团主席，日本优先考虑与先进民主国家结盟，以捍卫基于规则的国际秩序和与全球南方的联系。日本在这2个目标上取得了一定的成功，这反映在议程、出席者和峰会的地点上。在与气候、健康和粮食安全有关的问题上，七国集团没有做出重大的新承诺，但反对经济胁迫的合作以及七国集团对乌克兰的持续支援被视为显著的成功。G7会场也是进一步建立日韩关系的机会。意大利将于2024年主办 G7 峰会，其作为 G7 主席的优先事项目前未知。然而，预期的优先事项包括继续支持乌克兰和可能的重建、重组发展中国家的债务、气候变化和粮食安全。七国集团领导人履行在首脑会议上做出的承诺的能力，将决定首脑会议的成功。全球稳定离不开 G7 播下分裂的种子。南华早报评论版：七国集团 G7 已同意在广岛举行的西方富裕大国峰会后，降低与中国的关系风险。这个亚洲国家声称，美国应对经济和贸易问题的脱钩和武器化负责，而不是相反。因此 G7 正是图弥补字里行间可以解读的差异。一些欧洲集团成员希望华盛顿更清楚地谈论其对华政策。与此同时，拜登政府正受到来自欧洲和内部对其中国立场的压力。印度需要拯救的是破产。彭博观点：由总理纳伦德拉·莫迪 （Narendra Modi） 牵头的印度破产法未能解决该国的不良贷款问题，债权人的回收率降至 18%， 清算成为破产法庭程序最常见的结果。此外，尽管疫情带来了高利率环境，但债权人对不良预付款的低回收率引发了人们对国有银行可能需要进一步救助的担忧。总部位于孟买的 Wadia 集团现今拮据的航空公司 Go Airlines India 的破产保护，该公司因雷神技术公司的 Pratt 与 Whitney 发动机故障而要求赔偿89400万美元，被视为该国破产框架的关键时刻。然而，对 Go Airlines 的拟议救助可以被视为对 Wadia 集团的救助，如果它导致 SMBC Aviation Capital 和 ACG Aircraft Leasing Ireland 等债权人的损失。在 X+1日，我们不会恢复正常。彭博观点：美国的债务上限危机开始影响市场，1个月期国债收益率接近金融危机以来的最高点。尽管 TASE Asset Management 首席执行官 Phil TASE 表示，市场尚未感到担忧，但投资者正在构建投资组合，
为 X+1日或前在美国违约后的第2天做准备，就像他们在2011年所做的那样。早在2011年，美国就勉强避免了违约，但随之而来的是相当大的抛售，因为投资者对最终影响经济增长的政治不稳定反应谨慎。然而，在整个2011年危机期间，通货膨胀一直得到控制，这给了美联储回旋余地，这不是目前的情况。对美联储宽松政策的信心也减弱，这意味着任何为安抚投资者而对市场的干预都可能助长通胀的火焰。此外，市场破裂的威胁也会迫使投资者远离美国，导致美国新股发行，推高收益率。加州给佛罗里达州和德克萨斯州上了一堂 ESG 课。彭博观点：加州以利益相关者为中心的环境、社会和治理 ESG 政策是其经济增长的幕后推手。该州在股市增长方面领先于美国，其国内生产总值将超过德国。该州拥有30家上市公司，其收入的50%以上来自替代能源，这些公司加起来为投资者带来了600%的回报。相比之下，全球上市的传统化石燃料公司的回报率为46%。佛罗里达州和德克萨斯州则持相反的观点，出台的法律法规与公民对堕胎、公民自由、枪支和清洁能源的意见背道而驰。这种对 ESG 的攻击正在损害各州的财政，由于主要银行和其他公司被排除在与他们开展业务之外，借贷成本增加。因此，投资者在购买佛罗里达州和德克萨斯州发行的债券之前，要求更高的回报。拉丁美洲最大的希望是欧洲社会民主主义。彭博观点：拉丁美洲和加勒比地区需要一个基于社会民主的福利国家，为其公民提供包容和基础广泛的福祉。爱德华多·波特在彭博社认为，波特强调了该地区失败的国家主导和市场主导的发展战略、暴力和动荡以及政治不稳定的历史。他建议重新分配税收，以说明打破贫困回圈，类似于欧洲的福利政策，并创建一个基于普遍性原则的社会保护新架构，涵盖所有人，而不仅仅是就业者。联合国开发计划署认可的一份报告的作者建议拉丁美洲优先考虑政府对护理经济的资助，以说明提供医疗保健和养老金、残疾、死亡和失业保险，以及照顾儿童、病人和老人。为了在整个地区建立真正的福利国家，拉丁美洲需要将税收从目前平均占 GDP 的23%提高到30%。伊朗的阴云密布指控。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伊朗正在经历一场不能归咎于外国敌人或气候变化的水危机，对政府无能的批评正在升级。伊朗是全球第4大缺水国家，其很大一部分地下水源处于严重压力之下，这意味着伊朗以自然补给率的3倍使用这些资源。对水资源管理不善的担忧引发了抗议活动，一些人指责政府腐败和管理不善。伊斯兰革命卫队 Islamic Revolutionary Guard Corps 参与水资源管理也受到审查。一些人声称，数十亿美元的水项目投资正在丰富有关官员。尽管政府已经投资了人工增云技术，但一位伊朗学者认为，在10个省实施15年后，这未能缓解该国的水危机。5个因素意味着中东没有恢复正常。战略与国际研究中心根据乔恩 ·B· 阿尔特曼 John B. Altman 的说法，中东正处于转型的边缘，因此由其政府和人民来决定这种转型将是什么样子。许多地区政府的状况极度虚弱，这意味着在不远的将来，严重的打击可能会摧毁1、2个。虽然威权政府很少垮台，但中东将面临几个因素，包括水资源短缺和气候变化，这些因素是他们无法控制的。但如果他们要保持生存能力，就需要重新关注。不太有利的金融环境和快速变化的技术格局也将影响该地区。由于浪费使用和人口增加，水资源短缺是中东地区日益严重的问题。新水坝的建设已经影响了跨境水的流动。气候引起的干旱和含水层的枯竭也加剧了缺水。该地区正在经历令人不安的气温，沙尘暴日益严重，荒漠化蔓延。虽然改变技术本身并不是一个负面因素，
但它需要政府迅速和创造性地做出反应，以确保技术发展促进安全和繁荣。他强调的第5个因素是地区国家公民社会的持续弱点，这抑制了实验，并将政府与其主体隔离开来。各国政府认为放松对公民社会的限制将引发混乱，但奥特曼认为管理更有能力的公民社会部门的增长是一条风险较小的道路。无论未来将发生何种变化，很明显，政府对日益复杂的现象做出迅速有效反应的负担将会增加。特朗普让美国基督教付出了什么代价？纽约时报评论版。共和党的宗教保守派在2016年成功地与唐纳德·特朗普和平相处，受到重新夺回政治权力的前景的推动，忽视了接受这样一个非正统人物对基督徒信誉的代价。然而，那些拒绝支援特朗普的人认为，此举需要道德妥协，从长远来看，这将对美国基督教产生更大的后果。这种计算反映了在当地语系化社区内经营的红州和蓝州居民的不同经历，其中一些人因此经历了巨大的社会成本，而另一些人则几乎没有变化。鉴于2024年特朗普再次获得提名的前景，宗教保守派选民有望再次发挥决定性作用。据说，包括罗恩·德桑蒂斯、Ron DeSantis、蒂姆·斯科特、Tim Scott 和麦克·彭斯 （Mike Pence） 在内的政治家们都在压住。目前，支援特朗普的宗教选民可以从现任者手中抽离。然而，这将取决于大多数保守派是否可以看到这种支援的感知成本，以及民主党人中教堂缺席和去基督教化的上升趋势是否归因于特朗普或其他原因。谢谢收看智库简报，这是由6度简报团队为您制作的内容。6度简报的网址是6dobrief.com，专门面对全球精英、专业人士。